我从事石虎制作大概20年了啊。因为从小呢就在山区里面流窜，自然就想要把它表现在茶具上面。从事茶壶雕刻差不多有35年，墨玉是后来差不多20几年前开始有人把花莲的墨玉拿出来，然后觉得这个材料雕做石虎泡出来的茶特别好喝，所以后来为主要的做茶壶的材料。我在花莲专门做石虎雕刻，做了差不多30年左右。茶壶是中国传统的工艺，这个行业绝对不会消失的。